单谱，这首歌超级简单啊。如果你想学会一首完整版的带前奏的弹唱歌曲的话啊，那么这首歌那是不二之选。整个前奏部分呢都是在前三品完成的，后面弹唱的伴奏呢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哎，看着谱，咱们现在示范一下啊。OK， 下面呢咱们进入详细教学部分啊。先拨响三弦的空弦音，再用中指按住三弦的二频，然后呢食指按住二弦的一频，再用无名指按住二弦的三频啊。So La Do Re， 一定要记住这四个音符啊，它在整个前奏里面会反复出现啊。 So La Do Re， 然后迎来了咱们的第一个和弦 C 和弦，右手的节奏型是下下下。扫弦之后呢，我们用小拇指按住一弦的三频给它拨响，再抬起小拇指连续弹响两次一弦的空弦音，然后呢把小拇指再放到二弦的三频上啊。下面呢按一个 AM 和弦，右手的节奏型呢还是下下下。接下来迎来了重复的那四个音符啊， So La Do Re， 然后呢换一个 DM 和弦，节奏型呢是下下二弦一频啊，下下二弦一频。再下步呢又要用到小拇指啊，用它按住二弦的三频，然后呢再拨响一弦的空弦音，再用小拇指按住一弦的三频，再拨响一弦的空弦音啊。换 G 和弦，扫弦节奏型呢是下下下，然后又迎来了这个四个重复的音符啊，So La Do Re。换 EM 和弦，下下下，然后小指按到一弦的三品上弹响，再抬起来连续弹两下一弦的空弦音，再把小指放到二弦的三品上啊，然后换 AM 和弦，下下下。然后呢又是重复的四个音符， So La Do Re， 换 DM 和弦，下下一弦的空弦音，下下一弦的空弦音，然后呢小指按住二弦的三频，再用食指按住二弦的一频，再弹一次二弦的一频，然后把中指放到三弦的二频上，换 C 和弦，下下下下下下，听见你说朝阳起又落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弹唱部分呢在上节课就已经更新了啊，大家可以过去看一下。这节课一定要记得点赞收藏加关注，视频每天持续更新，咱们明天见。